梁哥，快点！来了来了，梁哥，喝酒去。我刚要跟你嫂子说戒酒呢，你又叫我去喝酒。这不是有好吃的才叫你吗？老婆，那我最后陪他们喝一次。去吧，等下醉了晚上睡沙发。我睡沙发都习惯了。老婆，那我先走了。梁哥又不来了吗？谁说不来了？我这不是去拿酒了吗？我不会抱怨，抱怨人世间所有的冷眼。你们两个慢慢喝，我都先回去了，要不然晚上我又得睡沙发。那你慢点啊，梁哥。那我先走了。我们皆是平凡。喝一瓶烈酒，再点上一包烟，放下男人。老婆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是怕你喝多了，路上不安全。外面这么冷，怎么不进来叫我？你们喝得那么开心，有什么好打扰你们呢？拿着。谢谢你，老婆，有你真好。放这么多，回去啦。喝一瓶烈酒，再点上一包烟。梁哥，起床了，走出去玩去了。哎呀，我就不去了，你们去吧。哎呀，你老婆又不在身边，出去玩一下她又不知道。你这话说的，老婆不在身边就快出去乱玩、啊、不去拉倒，我自己去。杨嫂，都几点钟了还不去接小孩啊？哎呀，你看我这几天又忙忙了。赶快点，等下你女儿又哭了。好的好的，我知道了，这就去。这是一首简单的歌。王菲，对不起，妈妈来晚了。没有什么，每次都是我最好的。试着带入我的心事，它那么幼稚。别人都有爸爸来接，我要爸爸来接。妈妈接你不好吗？不好，妈妈每次都是最好。知道了，下次妈妈一定提前来。梁嫂，去接小孩回来呀。是啊。哎，你看梁嫂一个人挺不容易的，又要带小孩又要干农活。哦，那她老公呢？出去几年了也不知道回家。是吗？会不会在外面有人了？谁知道啊。宝贝，你先回家，妈妈等下就来。哎。你们是不是闲着没事干呢、啊？在这里胡说八道！我自己的男人我自己清楚，以后我再听见你们在这里胡说八道，别怪我不客气。梁哥，这么大声干嘛？要我一跳舞？走，跟我去采茶，快点！有个大男人采什么茶？要去你自己去。不去就不去嘛，这么大声干嘛？梁哥，这是要去采茶呀？不是，我是送饭去给梁嫂。你看人家梁哥多贴心呢。难道我不够贴心吗？走了走了。成年人的压力像到忘了年纪，眼泪忘了季节。一共五斤。好的老板。带满消极。哎呦，梁哥，你也来采茶？是啊，今天工地没活，过来采采茶。一个大男人不去外面挣钱，整天待在家里靠那点零工维持生活也不是办法啊。你看我老公在外面打工，每个月都能往家里面寄钱，多好。我也想出去，这样能够多挣一点。可是我那两个小孩还小，梁嫂一个人照顾很累，在家好歹也能帮衬一点，因为我也出去打工过。在外面最苦的不是干活有多累，而是晚上休息的时候想着老婆孩子，是最苦。梁哥，忙着吊销要去哪里啊？这不休息吗？想去试两杆。去吧，等下我带点酒来陪你吊个够。不用不用，我吊一下就回来了。阿正，你早就来了。是啊，我早就来了，今天还要试两杆。杨嫂在洗菜呢。是啊，你的什么时候回家的？
昨天回来的，带他见见父母。那你父母同意啦？同意了，准备过几天办酒。那到时候我和梁哥一起来喝你们的喜酒。一定要来，那我们先走了，梁嫂。牵着别人的手，乱落我的心里，又在我惹谁的心。梁哥，黑漂了，快点。真的黑了。这么好的口都不上皮，玩什么呢？那么伤心呢？阿珍，要我们先回去，等下梁嫂又生气了。要不你先回去，今天口太好了。就是啊，口这么好，怎么就回去呢？老婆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来，你们吃什么呀？谢谢老婆，阿珍吃饭了。来了来了，快点吃饭啊！没想到梁嫂还带酒来。是啊，来，今天陪你们喝一个。老婆，你要喝吗？我就不能喝吗？以后你想喝，我都陪你喝。太好了，老婆，来来来来。梁哥，你要去哪里啊？今天工地没活，我去钓下鱼。不许去，今天哪都不能去。我和阿珍都约好了。去去去，最好不要回来。咦，梁哥你来了。阿珍，跟你商量个事情。什么事，梁哥？好的，梁哥。走。一路走来，工作学习，成年人的压力，想到忘了年纪，也累了。季节更替，可生活就新鲜蔬菜3块钱一斤。梁嫂照旧，给我来一把蔬菜。行，我早上刚摘的。咦，怎么没看见梁哥？哦，他呀，他去工地干活了。一共多少钱？一共15块。我扫你。如今我怎么活成这个样子？突然。走了，太贵了。走来步步想歇息，成年人的压力，想到忘了年纪，也累了，忘了季节更替，可生活却容不得人怠慢消极，酸甜苦辣都装进回忆，留下了铭心刻骨的痕迹。梁嫂，不好了不好了，梁哥出事了。怎么了？快点，你跟我来。梁嫂，快点，就在前面。梁哥，帮帮忙的，我们去医院看一下。老婆，我没事。你看，你是故意的，闲着没事干呢。老婆，今天是我们的结婚纪念日，你不是有个金链子吗？我觉得配个吊坠更好看。你看，你哪里来的钱？梁哥把他的宝贝鱼竿卖了。可是我把链子卖了，给你买了你最想要的鱼竿。老婆，你怎么对我这么好？以后我会努力打工挣钱，让你过上好日子。谢谢你，梁哥，你对我太好了。走，咱们回家。我希望50年以后，你还能在我左右。